这台电动车差速包里边放出来的油，你看这里边是什么？碎铁渣子，但是它正常还能骑行。我们听一下这个声音。正常加速的时候没有什么声音，减速的时候它能听见里边咔咔咔的声音。空载我们现在听一下，也是有这个声音。我们看一下另一边这个轮子，就是松掉电门这个咔咔咔的声音。我们现在打开检查一下。车主说这个声音早就有了，但是有时候倒车的时候它还会卡住，倒不动。我们怀疑可能是里边这个齿轮损坏了。我们现在先把一边轮子拆掉，现在把这个半轴给它拆掉。拆半轴还是用这个工具，很轻松就把这个半轴给它拉出来了。拆掉这个半轴，轴承也没问题。我们现在开始拆另一边，把另一边轮子顶起来，我们开始拆另一边的这个半轴。这个轮子拿掉之后，我们把这个半轴上的这个卡簧给它取下来，用这个工具把这个半轴给它拆出来。好，半轴拉出来，我们看一下，这个轴承还是没有问题，半轴也是好的。接着我们就开始拆这个差速包，先把这个变挡线给它拆掉。这个固定差速包的几颗螺丝拆掉之后，我们现在把这个差速包拆掉之后，再把电机和差速包给它拆开。把电机单独拆开之后，我们拧动电门，电机是正常的。这个肯定是差速包里边有问题了，因为里边已经有这个铁渣子。现在这个差速包的所有螺丝都已经拆掉，我们现在打开看一下，究竟里边到底是怎么回事。是什么东西损坏了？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是轴承上的密封圈，按说这个东西不应该掉啊，就是这个轴承上面的。我们看一下，这个齿轮是完好的，里边只是一些碎铁渣子，这个模型的碎铁渣子到处都是。这个齿轮就发现这一个有一点点这里损坏的，现在这里边具体哪里损坏了还没发现。我们仔细观察，发现了这个轴承。这个轴承是有问题的，你看这个轴承里边钢珠只剩一半了，那么这个问题就找到了，就是这个轴承的问题。这个问题找到，换一个轴承，把这些清理一下，装回去需要100，换一个新的差速包只需要200。这个车主呢，直接选择换一个差速包。你们说，如果是你会怎么选？那现在我们就开始安装这个新的差速包，先把这个油给它加进去，再把这个电机上面的这个旧的这个垫子清理过后，换一个新的垫子，把这个电机和差速包先把它给装在一起。你们说这个轴承里边这个钢珠怎么会被磨损的少了一半呢？这个车主说，这个车刚买没多久的时候就会有这种异响，声音不正常，是不是有可能是出厂时就有问题呢？大家说有没有这种情况呢？还是车主人为造成的？好，现在我们差速包已经固定好，把半轴给它装进去。半轴装好之后，我们现在把这个卡簧给它卡上去。好，这个半轴装好之后，把这个轮子固定好，这边我们就安装完成了。下面我们开始安装另一边这个轮子和半轴。好，到这里这个车的所有配件都已经装回去了。